码装置开启之后呢，显示的线索六个字：植物立体画卷。小队员们，请在园林博物馆里找到一幅植物立体画卷。那下一关的任务就在里边，加油哦！在园博馆中找到了植物生态墙立体画卷，这一幅植物生态墙是全中国室内展陈面积最大的，描绘的呢就是驼铃悠悠的古代丝绸之路的景象。它的高有8.9米，长呢28.4米，所以它的总面积呢是252.8平方米。我们看整面墙体都是运用不同的植物构造而成的，那你们想一想啊，植物生长需要什么样的环境呀？光照、水、养分、土。大家可以现在看这个小模型啊，这个植物生态墙到底有什么样的奥秘来使得植物生长在墙上呢？有海绵。海绵，我们可以把它拿出来看一下啊。整个植物生态墙呀，有15余种的植物，它们这些植物呢都是耐阴植物，解决了阳光的问题，还有什么问题啊？水。你们看下面这个小模型，下面是一个什么？水箱。然后我们看底下中间的有一个控制系统，对不对呀？对。在这个植物生态墙里面呀，有一个感受器，每当这个植物缺乏水分的时候呀，这个感受器就会给中间的控制系统发信号，用水泵向上抽送水分，进行层层的灌溉。多余的水分怎么办呀？水往滴对，又回流到了水箱当中。这个植物是种植在哪里呀？海绵里。这种材料可不是海绵，植物科学家呀运用了10年的时间，才将酿造啤酒的废渣制作成了新型环保的种植机制。那么它和普通的海绵又有什么不同呢？我们呀先来做一个实验。那么大家呢把这个小盆栽放回到模型当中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向后转，来到了我们的实验台。你们看实验台上啊有2种材料，老师把它们拿起来你们看一下啊。它会滴水，它就是一直滴，但是它就不怎么滴。这呢就是新型种植机制一个非常大的优点，自动吸水性和存水性的功能了。你们现在把它拿起来，同时给它施加压力，是不是感觉这个里面很难挤出水分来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的原因又是什么呢？那么我们现在呢就要给你们下一个项目的任务卡，制作可以自动上水的低碳环保盆花。啊，我在看什么？我在看的你也能看得到啊，就在这儿，通过解剖镜，我可以把一个跟头发丝儿一样大小的植物表皮的气孔看得如此清楚。当当，那就是实验室里的威力了。那我们的队员们在这样一座实验室里，他们如何破解密码呢？芝麻哥哥，哇，你来了，赶快完成任务啊！好了，小朋友们，我们现在来到呢就是园博物馆的实验室。刚才还记得老师给你们说过的新型种植机制有2种特性，一种是吸水性和锁水性。为什么新型种植机制有这2种特性呀？我们呀就要打开微观世界的大门。现在呢我们从这2种材料中呢截取出一小部分，然后把这2种材料呢放到培养皿中，将它放到解剖镜下，就可以来进行微观观察了。看到了吗？是不是这2种材料之间有很明显的差别呀？感觉一个气孔非常小。这个图像呀是在放大10倍之后的成像画面。新型种植机制它的质地是不是十分的紧密呀？相比之下，相同倍数下的海绵的孔就非常的巨大了。这就解释了为什么新型种植机制它可以自动吸水，具有良好的锁水性，对不对呀？好了，我们这一关的最后的一个任务是什么来着？自动吸水环保盆栽。好，来吧。
现在我们已经完成了这关任务了，对吗？对，周老师，好的。队员们，通过刚才的线索，还有这关任务的完成，密码当中应该有哪些数字呢？老师，那个墙上应该有多少株植物呢？整个植物生态墙上一共有20000余株的植物。二，可以。新型种植机制里面的特点有两种，第一是极高的锁水性，第二是它有很高的吸水性。丝绸之路那件展品上说一共有15余种植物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有一和五。咱们问一下小石姐姐好不好？好。好，看这边。小石姐姐，请问我们认为这一关的密码是2215，可以吗？2215，答对了。